你即马所看到的这个火车头是日本时代的桃园火车站，伊是采取了河洋混搭，正面是一个日本式的唐破风，用到10对的双柄木柱去甲伊做成高的拱门，有水无？1962年拆掉，即马甲起做安尼。我毋知影你感觉安怎啦，我是用要分去啦。当初为着考量公共的目的，所以将着桃园火车站甲伊起了较夸张一点啊，变做是视觉焦点。所以和万华车站同款，拢互看过，就印象深刻啊。当然，即马我另外画出来，多谢收看。